在这边给我客栈，恁客栈飞面话，很有名的周周龙客栈飞面话，面话是客栈，也是到海岛走夜的嘛，走夜的莫带，你忙，最混滚你我的面要讲，妈妈。那个面是夜里马草夜里有莫带，海岛走，天空的我打走夜里莫带呀走夜里马，海岛，海岛，海岛走。天空的，天空的天空的我到走，我到走，夜里吗？夜里莫带，莫带。要走夜里吗？要走夜里吗？要走夜里吗？海岛走天空的天空的我到走夜里莫带要走夜里吗？海岛走天空的我到走夜里莫带，莫带，毛就是兄弟呗，毛带莫带就兄弟，带的这是苗语的小孩的意思，这个莫带莫的，我是这样理解的，莫就是毛，毛就是毛，毛不是这样的，莫带就是兄弟的，是朋友兄弟啊什么的，莫带这是毛毛的意思。要走夜里吗？也走了吗？海岛走天空的我到走夜里莫带，要走夜里吗？要走就像一阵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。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，要祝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在盼望。啦啦啦啦啦啦。